们看一下一至三习题的第三题。题目跟我们说，在坐标平面上有两点，其中一点是 A 点的坐标是-4、9 ，B 点的坐标是-3、-15。然后题目要叫我求 AB 这两点间的距离是多少。那我们复习一下距离公式，在坐标平面上若有两点，其中一点是 A 点，它的坐标是 S1、Y1， 另外一点是 B 点，它的坐标是 S2、Y2， 然后 AB 这两点间的距离就是 A 点的 S 坐标和 B 点的 S 坐标相减刮弧平方，所以是 S1 减掉 S2 刮弧平方，再加上什么 A 点的 Y 坐标和 B 点的 Y 坐标相减，然后再刮弧平方，所以是 Y1 减 Y2 刮弧平方。这两个数字相加起来，记得最后要开根号，这样出来的结果才是 AB 这两点间的距离哦。我们有以上这个观念之后，我们回去看一下题目。题目跟我说 A 点的坐标是-4、9 ，B 点的坐标是-3、-15，所以我就把 A 点的 S 坐标和 B 点的 S 坐标相减，所以-4减3，然后再刮弧的平方，再加上什么 A 点的 Y 坐标跟 B 点的 Y 坐标相减，再刮弧平方，所以是9减掉-15。然后再刮弧的平方，最后出来的结果再开根号，就是 AB 两点间的距离哦。然后-7的平方是49，24的平方是576，开根号出来的结果就是根号625，根号625就是25，这样我就可以知道 AB 两点间的距离是25。